草原上的姑娘迟娜儿要嫁人了，这是实话。我这会儿准备挤牛奶，我先把牛腿绑上，然后跟大家一起聊一聊吧。不知道这是我要在牧区待的第几天？上一次我算了一下，还有60几天我就要结婚了。现在应该就剩50几天了吧，非常非常的舍不得。不知道以后我还有没有机会这样子能挤一挤我的牛，挤一挤我们家的山羊奶什么的。就像现在大家看到的一样，我就是这样一个普普通通，在牧区长大的一个孩子。长大了以后呢，父母也在城里面买了房子，就是在县城又在牧区中间这样走来走去长大的这样一个孩子。我的童年特别特别的有趣，就是跟这些小牛呀、小马呀、羊儿一块长大的，就像大家视频里面看到的一样。我的生活的大部分时间都是和他们一块相处的。就是之前我看有很多粉丝朋友就会给我留言，迟娜儿，你说你要嫁人了，你以后会不会就是想念你的这些小牛呀？你要怎么舍得他们？你会不会把你的闪电带走呀？会不会把这些你的小牛带走？就尤其是这段时间，只要我发视频，朋友们就会说哎，你的这个小妞你怎么办呀？你真的要嫁人了吗？你会不会舍不得？真的会舍不得，尤其是这段时间。那天我看了一下日历，说是赶我结婚还有67天，我当天晚上就很难受，我就觉得，女孩子真的会舍不得家里人，我感觉我要哭了，我先挤一会儿奶吧。我感觉我说不下去。以前我就是看电影我都会哭，就是我们家的马儿受伤了，牛受伤了，我都会哭，我是那个特别爱哭的。牛我已经挤完了，我也缓好了，眼泪我也擦干净了，但是我怕我又说着说着又会哭。牧区的迟娜儿，巴里坤的迟娜儿，爸爸妈妈的迟娜儿就这样长大了。我的婚礼将会在7月份，就是我刚缓了一下，我就怕很多朋友们看到我的视频以后会不会说啊，不敢结婚了，不敢结婚了。不要这样想，因为最主要我是要远嫁，然后我会有很多的舍不得，因为远嫁嘛，可能会回家的次数也会比较少，就会说很少见到父母呀什么的，因为我真的很少离开家，就是一直都是在爸爸妈妈的怀抱中长大的，而且我也是我们家最小的一个，我们家有3个孩子，有姐姐有哥哥。他们2个可幸福了，我爸、我姐、我哥他们在一个小区，我呢就要嫁到1000多公里外的哈巴河了。有很多人会问，迟娜儿，你不会以后就是嫁出去以后就说是会不会不再回来介绍你的家乡，不会回来再介绍你牧区的生活了？我不会的，我一直都热爱着我的家乡，热爱着这些从小陪伴着我长大的我身边的这些小动物。其实我的性格非常非常的开朗，非常非常的热情。有些时候我就在想，可能我的这个性格以及我现在做的这些事，其实都跟我身边的这些小动物有很大很大的关系。就是外出有些时候压力特别大，回到牧区以后，就是能让我最开心的，能让我释放的，就是我们家的这片地，然后有我的父母，还有我身边的这些小动物，他们真的会让我很开心。虽然放牧去养它们可能会特别特别的累，但是它们真的会非常治愈人。就是不管你怎么累，只要它们平平安安的回来，然后骑马的时候平平安安的看到你的马，然后骑在下面就驰骋在草原上的那种感觉，可能很多朋友应该都没有体验过，因为我从小就是这样体验着长大的，所以我会对这里一切的一切我都会非常非常的舍不得，真的非常舍不得。你看我说了
吧？我会说着说着会哭，然后说着说着会笑。只要我是幸福的，我觉得我的父母也会感到很幸福。不光是我的父母，可能我家乡的，我身后一直支持我的朋友们、粉丝们，还有我家乡的人民，也会因为我感到幸福。只要我幸福，就行了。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不会给我的父母以及我家乡丢脸。我一定会让所有人觉得啊，从这个巴里坤嫁过来的这个姑娘真的很厉害。我一定要做一个这样的人，加油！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哟，欢迎敲响小铃铛，感谢你们支持。